兄弟们好啊！在下野钓硬挺之王，今天是硬挺第18天了。今儿大雾感觉能不错呀，不愧我4点起来了，今天肯定能有口啊！上钓位开掌，鱼竿是西面的可有金牌大综合，钓鲤鱼刷刷得劲儿。头上挂2颗老坛玉米，缸里头第一竿能不能上鱼呀？这个位置还一条鱼没上过呢，今天怎么得破规呀？哎呀，打早了！哎呀，完了，炸窝了，得。看漂亮，看！妈的，杆子中了！哎呀，我让你跳，小伙，让你跳！哎呦，挺有劲的。是鲤鱼吧？我就说不能小人那个。看评论说来一口，来了！哎呀！哎呀，兄弟们，雾散了，没口了，有雾是有口，整一条5了，现在11点多了，那这个钓位再整一会儿，看能不能整一条啊，整不着就睡一觉。天天起早太困了，缸里头悄悄的，一定安静啊！今天的水面是真好啊！哎，有票，中漂亮！谁呀？哎呀！钓着了吗？早上？搞我呀，磊哥！我说你早上钓着了吗？因为我记得你语音跑一条脱钩了。没来呀，咋这么巧的？你看我视频都录上来。早早玩意，好不容易来一口，还整跑了，来个电话，磊哥我估计是故意的。哎呀，没口了，回去睡一觉。Later， 接到可靠线报，小何他俩鱼吃了了，带来的肉也吃了了，今天可能要来偷我鱼。你看我埋伏他一波，逮住他，我给他2脚的啊！终于派上用场了。这本来是我拿来钓草鱼用的，想当老六的，最后变成防老六。这把你废了，我看怎么事。OK 了，兄弟们，就这埋伏了啊！到饭点了，他要能来，他就废了；不能来，明天我再埋伏一下，我看怎么事。反正鱼也不要过。手机伪装一下，他们也看不见。OK 了，等着。
好，这么玩是吧？好，这次算我失误了，兄弟。好，小贺，好，你等着啊，过两天我去给你验收你的房子去。我看哪嘎不合格了，你等着啊，你看我怎么给你验收的。我走过去，顶多走2小时而已呗。这多些呀！啊，钓多长时间呢？这不就钓1个多小时吗？你干啥呀？咋的了？你玩呢？人全场没整十多条鱼，你1小时钓10多条鱼。你这不是让我来干啥了？你不是让我来干活来了吗？你拿我当人了吗？人家说咔钓鱼，再钓个3天吧。钓3天。行，走吧，你搁这吃一口啊。为了赶进度啊，兄弟们，没招了，把我恩师整过来钓几天，赶紧钓个100多斤，先把垃圾收一收，要不太多了，开外挂了，属于是啊。这2天我也在努力在钓啊。我靠！我那啥，我走了。这个啊，这是鱼白，高蛋白，大补，很少能吃着。哇，细腻，绵软。1条2斤的鱼吃差不多了。这老得说你天天吃这些，那也能减肥吗？我说实话，这鱼这玩意儿哈，吃多少都不带胖的，一点热量都没有，全蛋白质。今天是收入大概500，拜拜，明天见。